好，我们要开箱喽！聪明啊！没有，我们现在开的是一个，就是因为中秋节要烤肉嘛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们这次呢，是买了一个就是不食过路的什么 ？BBQ 炉啊！天哪，我超棒的！因为我们人蛮多的，所以我们就选了一个就是2999元的这个组合，所以我们现在来开箱。好，我跟你讲，因为它的所有东西就是。很新鲜，然后但它都没有贴任何标签，所以我们就是看到什么就讲什么，好吧？哎，有这个，我这样。天哪，狗狗这么可爱，怎么可以吃狗狗？首先，这个是出问题了，是不是？火锅底料的感觉，这是加购的，哦，是加购，就我们怕饿，怕饿，不怕饿。重庆火锅底料，我们在这边吃，这一定很好吃啊！哇，你是最喜欢吃的吗？我最喜欢吃辣了，所以这是一定要指定要买的。好好好，所以我们指定买两包。慕斯重庆手炒麻辣汤包，两包。我现在发一个，真的是毛豆哎、欸，这是家政的毛豆。太重毛豆，为什么那么多？可能就是吃完烤肉之后再来个下酒菜。我跟你讲，因为它为什么那么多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它很刷水。公三小刷水黑胡椒毛豆，所以它会送两包。拿过来，那大家吃毛豆就好了。对，我们怎么吃？它比较专业，对于肉。这应该是美国雪花牛肉片吧？因为它那个油脂比较丰富一点点，所以它应该是雪花牛。有小孩吧？是有带骨的，应该是带骨的狗小排。哎，他帮你们插好了，变成那个，变成那个柱花肉串，好串。然后还有鸡肉串，看一下，应该是鸡腿那种鸡肉串。哦，所以它是贵宾鸡腿肉卷，肉串，美国雪花牛肉片，川家和牛啦。啊，原来是美国和牛啊，我以为是日本和牛哎。是川家和牛吗？反正都是肉，都是好吃，都是高级的，好不好？看起来蛮好吃的。这个就是猪肉片，有两个、啊，吃了的。接着，谁喜欢吃鱼？你喜欢吃吗？我喜欢吃海鲜。对，真的，我很会替吃。来了，鱼来了，挪威国盐鲫鱼片。日本，好，有日文，对，没关系。爸爸，好意思。国盐的鲫鱼片也是好吃，这个烤一烤也是好吃的啦。对，完全不用任何调味了，应该是直接烤完就可以直接吃。我觉得我要把我最喜欢的东西最后再介绍。这很大颗哎，你看它的分配，你看日本的哟，可以生吃就对。日本生食级3S 干贝，哇、哦，那就想吃，而且他还说十颗，那就表示它真的很珍贵，它就是十颗啦，好不好？嗯，半颗牛奶生蚝，哇，是生蚝哎，而且就几颗而已，因为它可能很珍贵，所以它就这么少。我要，那其他一人一个就好，我最喜欢的来了。等一下哈、哦，虾子，蛮大只的，它是顶级的活虾哦，而且它有，有两盒哎，它有三盒。但我们手不够，对，先看一下，哎、欸，它都很大只哎、欸、，OK， 它就是两盒，我讲错了，两盒，好，那我们今天就是开箱完了，还蛮多的、欸，蛮多的哈、嗯，哇，当然还是要试吃一下啦，慕斯购物的海鲜新不新鲜这件事情呢，来胡天来。你要先吃哪一个？我想先吃虾子，好。先吃虾子，我看看。嗯，新鲜的虾子就是好多壳，就是可以证明说它的那个风味很好，所以它的壳一定是很好剥的。好，我来看看。真的很好剥哎、欸。而且那个它的虾肉都不会粘在虾壳上面，是整只很完整的剥出来。新鲜就是这样、嗯，它就不会粘在肉。你看，虾尾会可以剥出来，很新鲜哎！黄梅手势，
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尾巴？有。不要抖，不要抖。嗯，好，我吃吃看。嗯，它虾子味道很鲜哎、欸，而且怎么？那个盐有作用吗？盐完全盐巴完全没有作用，完全没有进去。哦，可能有壳啦，壳。全部都是虾子的鲜味、嗯，而且它的虾子很软嫩，真的是刚刚好哎、欸。哦，哎、欸，炒的不错哎、欸。那也是木食过物的东西，也是新鲜才是。嗯，它的那个哎、欸，它的生蚝这个。干贝的部分可以完全的，就是直接可以直接取下来。好，我挤一点点的柠檬，再挤一点，有一点点。地上没有吗？好哦。对吧？你赶快打给妈，因为我说。嗯。很新鲜哎、欸，完全生蚝的鲜味都出来了，很好吃哎、欸，还有汤汁可以吸。没有，那你听我。